你闻到了吗？风里已经有了春的味道。你每想念一次春天，枝头就攒了一朵花开。每一片叶子的绿，每一朵小花的香，都应该被写进春天。阳春三月，万物复苏，愿春风不寒，人间温暖。时光不老，你我平安。愿你眼中有光，心中有爱。愿你一路春暖花开。